一阵又一阵，参数台风直扑台，阳明山上越接近中午，风雨越强，但竟然有游览车带着至少20人的旅游团，管你台风来不来，就是要直接开上山。因为现在台风期间，目前双北市都已经是警戒了嘛，所以接下来风雨可能会越来越强大。120几人旅游团上山，警方看了也傻眼，赶紧劝离。但一开始游客一度还不想走，说要跟团员讨论。中间游客遮遮掩掩下车上厕所，记者怎么问就是一声不吭。哪边来旅游啊？哪边来旅游？不好意思，雨伞遮脸躲镜头，游客一脸尴尬。旅行团最后待了20分钟，才甘愿掉头打道回府。而镜头转到冷水坑，一样有民众撑着伞穿雨衣，也要去登山。直到发现天气状况不对，赶紧逃命。我担心说下午这个风雨更大了啊。反正回家了嘛，回家不怕了。还好了，早上还好，我看气象还好了。风不大了，还好。你现在是准备要爬，是要下山的？我现在叫擎天岗，你现在要去擎天岗爬？因为它是那个下午开始，好像就是接近中午会越来越大。没有错，等一下我就下去了。山上浓雾，强风加骤雨，尤其气象局前一晚才以国家级警报发布强风告警，14级阵风威力，连车都有可能被吹翻，百姓还冒险上山，也让人看了捏把冷汗。记者张正明、张佑慈、李义璇 ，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